嘛是台中的消息，去年9月，台中企业公司的公车做活来时教师一个20岁东海大学的女学生，当时这调税司机，有到女大学生的灵堂跪着去会师咧。家属是希望讲行车安全爱检讨改进，代志过去一冬啊。家属透过律师表示讲，有收到企业公司讲要赔30万，和家属真不满。针对这点，企业公司澄清讲，双方也未协商，唔知讲这30万是听谁讲的。 去年9月，企业公司的公车伫咧出名的公园眼溪头前路口倒挂，弄到特别过车路的20岁东海女大学生。大学生当下逢车交过，当伤不治。事发了后，肇事司机方认定是涉及过失致死罪，而且嘛到大学生的灵堂跪咧下失礼。车祸发生伫要1年，女大学生的家属透过律师讲收到肇事司机的律师讲，司机涉及超时工作，而且保险公司认定超时无伫咧赔偿的范围，无法度赔。企业公司表示，保险公司无要赔，公司才会赔家属30万，互家属唔知要讲啥。家属第一时间是错愕啦，错愕接下来才跟我说，他们怎么会这样主张？这一起事故也并没有去负起他应该负担的责任，这个部分我们是认为比较遗憾，以及家属会感受到比较愤怒的部分。家属嘛透过律师发声明，讲企业敢若想要用30万和解，未输是施舍，态度差真济，嘛对被害人的家属造成第2届的伤害。对这企业公司表示，头一届协商拢也未开始，唔知影这30万的金额是倒位来的。并没有这样状况，我们一开始我们就声明说，我们一定会负起全部的责任嘛，因为还没有一个正式的说，我们等他通知说正式的大家的协商跟会谈。我昨天晚上看到这个，我也觉得很纳闷了，怎么会有什么30万？我们怎么可能公司会提出这种很离谱的？企业公司嘛发声明赔回，讲拢有主动表示要甲被害人的家属做协商甲后续的赔偿。目前咧等司法调查，嘛强调驾驶超时疲劳驾驶嘛甲检察官的起诉所认定的事实无符合。双方嘛也未做实际上的协商，会继续甲家属联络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